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11月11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78篇第1节到第7节，约书亚记20章第1节到第9节，马太福音24章第1节到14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道成。前几天咱讲到盘过节。上帝的保守，这是当以色列人或者是讲所有的人拄着苦难的时阵，上帝赏赐伊的保守的恩典。上帝的保守并无限定伫一种方式，也是讲一个时阵。上帝照无共款的时间、无共款的对象赏赐无共款的方法来保护人。上帝吩咐伊的仆人，就爱成做别人的帮衬。伫今仔日的经文，约书亚记20章第1节到第9节，提到讲，就爱设立迄个避难的城，也是讲道城。圣经讲，上主吩咐约书亚讲，着命令以色列人照我通过摩西甲恁讲的。为恁家己设立避难城，互无意中误杀的人通行去遐，遐城通做恁闪避报冤仇的人的所在。误杀的人通走去遐城，徛伫城门口，将伊的事情讲互迄个城的长老听，因就通接纳伊入城，互伊一个所在，住伫因中间。报冤仇的人若入伫迄个城，城内的人袂用得将杀死人的交出来，因为伊是无意中杀死人，甲死去的人无冤仇。伊就住伫迄个城，伫会众的面头前受审判。到迄时，的大祭司死，伊才通倒去伊出走的本城本家。因就决定设立避难城伫拿弗他利山区加利利的基底斯，甲伫以法莲山区的示剑，以及犹大山区的基列亚巴，就是希伯伦。搁伫约旦河东边设立避难城，伫耶利哥东边属路边支族的旷野平原比西，甲属迦得支族的基列的拉末，以及属马拿西支族的巴山的高兰。这个是为了以色列众人，甲住伫因中间的外族人设立的避难城。互无意中误杀人会拢通去遐，免互报冤仇的人杀死，听候伊公开受审判。咱看见这是针对遐个毋是故意杀人的，提供因的避难的所在，提出会通互长老接受的理由，就会当被收容。通好比伫迄个所在来骗这个找报仇的对杀，会通接受公义公开的审判，毋是用私刑。咱必须要厘清一个问题：上帝吩咐约书亚设立这个道城庇护的城，并毋是完全无有迄个限制，无有迄个规范条件，伊是毋是故意害人？需要对这个私刑的保护也是报仇的这个中间来得到保护，伊需要接受迄个公开公义的审判的人。这种的情形伫早期台湾的社区嘛有类似的情形啦吼。牧师伫鹿港教会牧会的期间开办这个鹿港的观光3轮车。因为这个关系，需要对鹿港的地理、历史、建筑有一寡了解，就发现有一个古迹，
称作迄个门啊，称作爱门。牧师会分享一张图，即个油画目前是伫文化部咧收藏即个门呢有2组，倒手边双开的大门是互车辆大型的车通行的路用，正边是单开的小门，互一般的人来通行。这是因为早期伊面对无共款的地区来，所以因来到台湾了后，共乡的就带斗阵，就同一个区域，慢慢就地域性的差异。以前的人见面拢会问讲你是倒一个角头，受倒一个角头老大的保护。若阵有人出外，也是去甲其他的庄头，也是角头，甲人发生纠纷，有可能去用围咧拍，也是去用对咧拍。伊就较弱势的人，就会当越头水走到因家己的庄头，哪走哪发，发甲因家己的人出来帮忙。一旦伊入去伫家己即个下门，了后即个门关起来，这个人就得到保护，伊袂得去接受到私刑。当然，当初时台湾无有司法制度，但是上至少袂互去人错手拍死。了后才由两边的老大来协调，解决彼此的纠纷。这就是台湾早期的道城。帮助咱了解旧约圣经咧讲道城迄个意义。现代嘛是有继续沿用即个旧约道城的名词啊，即个概念，就是咱一般知的南瑞尔。虽然因为时代无同，伊的意义做法也无啥同款，但是咱拢知影，拢提供受难的人脱离战争，也是种族的即个灭绝行为的危险，得到全球的关心，联合国的资源的资助，会通有比较较公平的待遇。这就是延伸的圣经教导的精神的一个作为啦来抵抗不法，也是讲恶霸所带来的影响。马太福音24章，耶稣基督有言圣殿就将来要受到毁坏，以及将来的人要面对的灾难甲迫害。圣经记载耶稣的话讲，耶稣对圣殿出来，拄要离开的时，门徒徛来，报伊看圣殿的建筑物。耶稣甲因讲：遮的恁毋是拢有看到吗？我实在甲恁讲，伫遮一切拢会受到拆毁，拆甲无两块石头相塌。耶稣伫橄榄山顶得坐时阵，门徒私底下来问伊：请甲阮讲，即个代志什么时会发生？你的来临甲今世的结局是有甚物款的兆头？耶稣因讲：着谨慎，才毋免受到威胁，因为有真济人会利用我的名来讲，我就是基督，来威胁真济人。恁会听到战争以及战争的风声，着谨慎，毋免惊。这个代志一定会发生，毋久终局还未到。因为民族会起来攻打民族，国家攻击国家，真济所在饥荒甲地动，这一切的代志不过是喙阵痛的开始。迄时恁会互人掠去，受苦楚、杀害，恁会因为我的名互万民来怨恨。迄时真济人会失去信心。互相出卖，彼此怨恨，有真济假先知会出现来威胁真济人。不法的代志会哪加添，真济人的痛心会渐渐冷淡。毋久忍耐到最后的人会得救。这个天国的福音会传到伫普天下，
对万民做见证，最后终局才会到。无论是因为政治带来的灾难，流离失所的人民需要难民营、避难所，或者是因为生活所拄着的困境，咱拢需要上帝成做咱的保护甲避难所。诗篇78篇第1节到第7节，我的子民啊，着听我的教示，注意听我讲的话。我要开喙讲，譬如要讲出古早的奥秘，就是阮所听见、所知，阮的祖先所传予阮的事。阮无要将这的事对子孙隐瞒，要将上主的名声、甲伊的权能，以及伊所做奇妙的事，传予后世代。伊领国色戒明，伫以色列定法律法。佮命令咱的祖先将这个传予因的子孙，予后代就是特别出世的子孙知。这个子孙嘛要传予因的子孙，安尼，因通将望放伫上帝，予因无袂记得上帝的作为，遵守伊的诫命。感谢上帝成做阮的避难所。互阮得到上帝的保守，脱离各种的灾难甲危险。恳求上帝也成做逾节的避难所，帮助伊度过危险，得到保守，会通早日恢复正常的生活。谦卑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